大家好啊，我是微笑新手。那我今天要做一个非常无聊的挑战了哈，那就是用那个万圣节的那把枪啊，去救第一个和第二个小孩子。为什么不说第三个呢？因为太难搞了。熊如果有机会我就来试一下了。那我现在在找一些会不会有些加强防御的那个啥呢？好，那我们先跳过一下吧。好啦，那我想了又想，就感觉用这个忍者比较实在了。那我先找一下梅吧。好了，那大家该看看啦。那我已经找到那把枪了，还差那个孩子，感觉那孩子需要开一下地图，再去找他。还是我现在就去找他呢？因为现在已经找到那个没了哈。那我现在继续再开萤火先吧。把萤火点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去第一个无聊挑战，就第一个无聊的小孩子。那正常来说，我不可能站在那里了，不然的话搞死。那好，到现在了，终于打完了。全程呢，好像从一开始，好像第一天就是那个1分，就从应该至少打了9分，现在真的是太牛了。那因为我就想到第二天的晚上呢，就会有那个啥那个路呢，所以我就画了个位置啦。那我们先跳过一下到早上。好了，那我现在那钥匙已经他帮我们开了。那这个真的非常的难，非常的无聊啊！打那个阿尔法王真的是打到怀疑人生啊！真的是非常的感谢啊！好了，我们继续跳过吧。好了，那我回来的时候呢，发现萤火已经不健康了。那我要把那萤火升到那个满5级啊，才能救第二个小孩。那我们出去找一点养料吧。那我也终于把萤火开到5级了，那我们就带着一个南瓜过去那里打怪吧。那我们直接跳过 ，Let's go。好了，那我这个无聊计划呢，不小心踩到那个树枝啊，
就是这个树枝的中间呢，你看那这个树枝，它那个中间呢，不小心被我踩到了，我就掉下去了。那这个无聊计划也到这里了吧？太刚了。你们看呢，就是应该都5分钟没有吧？但是我弄的时候呢，哇，30分钟了，非常的高兴。那这期影片也结束了，那下次再见，拜拜。